人的追求是自己，我的心愿就是建造一个具有世界领先水平的火车停留。我叫张九安，今年65岁，我是火车模型爱好者。我在成都温江区打造了一个火车庭园，这个庭园占地330平米。庭园呢，呈马蹄形，火车轨道的景观建筑呢，也就围绕这个马蹄形的形状来建设的。沿途呢，有建筑、车站、有许多桥梁。我们现在正在做这个华西坝的钟楼，这个是成都的一个地标式建筑，然后华西坝测量，然后设计，然后快加工，最后我把它装备做出来以后，朋友们的反响都很好。我们喜欢哪些模型是买不到的，我们就自己做。儿子张驰他来做设计，然后我们在外面加工。建设这个火车庭园的时候，有些材料就只得外头去寻找啊，比如这个小石头。我们称为铁路道闸石，道闸石按比例应该是很小的。我们就在温江区找到一家采石场，花了2个下午，冒着那个烈日在这晒，晒了至少都是100多公斤，铺到我们那个轨道上，哎，比得真合适。轨道就决定了我们这个玩的火车模型是几比例，一个比例是1:22，再一个是1:32。我们国内玩火车模型的人呢，大概就有4000，像我这样在庭园里面玩这种大比例的呢，从全国来看就只有我一个。我在78年考上四川大学毕业，到了民航飞行学院，然后调到华西大当教师，然后就自费出国留学了。在澳大利亚嘛，我首先是看到了火车模型，我就感到很新奇，世界上啊竟然有这么一个玩法。1999年我开始收藏火车模型，到现在来自世界各国的我应该是收藏了上千台。中国汽车模型呢，我收藏了5-6百台。这一台火车模型是我最喜欢的一台，它的原型是命名为铁牛号前进蒸汽机车。我喜欢是因为它的体积大，滚管大，运转起来震撼力强。铁牛号应该是早就退役了，所以说我收藏起来我也觉得很有纪念意义。一台火车模型的动起来很简单，就是把轨道铺起，铺好了轨道，然后安上控制器。火车模型工厂头生产出来的时候，它给这个消费者给这个买家提供很大的动手的空间，比如说加音效，火车真实的声音把它录到一个芯片上，你就可以根据这个机车运行的情况来发出不同的声音，我们喊的冒烟就是烟效。这个加这个烟油就像给侦测一样，它在这儿工作起来是要发烟的，要冒烟的。火车模型爱好者初级阶段就是买来放到桌上看，中级阶段就是把它动起来，再高一点阶段就是要做自己的沙盘。对，做完起来了我还是有点心痛，因为必然那个时候收入并不高，刚刚完的时候家里面是有意见，你娃娃还要读书嘛，书读到毕业了，那我就放开胆子打这个院子。具体比如说一个平米至少是500块钱一个平米，当然这个是人工费，你人工费算得高，这个价值就高。买这个轨道300块钱一米，然后倒插还更贵。有车迷内行人的来我们这儿估计，就说你们的买价嘛就是50万嘛，但是没算我们自己的人工费。这个火车这个庭园应该是2013年我们就开始在搞建设了。这个时候霍夫曼通过网络找到我，他是德国一家世界500强钢铁公司的装备工程师，长期在成都工作，本身也是火车迷。整个电路系统是由霍夫曼和我儿子张驰设计，我呢具体负责施工。从2015年开始，我们每年是都举行了一个火车运转会，邀请成都本地的车迷来我们这儿参加运转会。
回来等我们有点实力过后，我们会建立一个火车模型俱乐部，对业内朋友进行开放。这个庭院打造应该说是永远没得完工的日子。将来这个庭院，轨道两旁的建筑景观，我全部要升级成为具有中国自己特色的，把整个庭院完全的中国化，这个是我的最大的一个心愿。